不管是夫妻还是情人啊，一旦这三样透支了，关系再好也不会长久。并不是所有的关系都能够经营到最后，也不是所有的感情都能够相守到白头。有些关系被岁月冷淡，有些情谊被现实打败，有些真心被虚假磨灭了。想要两个人关系长久啊，这三样东西可千万不要透支。第一个就是信任，不容透支。失去信任的感情就像是没有色彩的花朵，看着别扭，放弃又可惜。如若一个人信你，千万不要再欺骗他。信任一旦透支干净了，面临彼此的一定就是没完没了的猜忌，几次三番的争吵，最后只会让一个人疲惫。第二点就是包容，不容透支。因为深爱，所以才包容，因为真心才会让步。请珍惜身边那些愿意包容你的人，总是让着你的人，你说什么都听你的人。有些人不是不懂得计较，而是不想计较。多少感情的渐行渐远，都是一个人总是贪得无厌，无休止地去压榨和欺负对方，而不懂得付出。第三点就是付出不容透支。即便是亲密如爱人，如若一个人一直付出，而另一个人只知道索取，那这份爱意也会慢慢地被消磨殆尽。一个人累了，另一个人不但不懂得心疼，而且颐指气使。试问累的那个人得有多失望啊。一定要记住，哪怕最亲近的如夫妻的那种，也别丢掉了感恩之心。夫妻的一辈子啊，就是一个储蓄银行，只取不存，那终会走向破产。互相付出才能经营下去，你做到了吗？